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恒知冷暖的 Nedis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知识就是 filter 的重要性。那所有的冷暖气呢，都会有这样一个地方是专门放 filter 的。那这个呢是属于一个 right angle， 所以说它放的这种 filter 会大一点。那绝大多数的 homeowner 通常来讲是这么大，1寸左右的 filter。那很多客人其实并不知道 filter 的重要性。那今天是来和大家讲一下 filter 的重要性。第一，如果是说我们长时间不换 filter 会怎么样呢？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张 filter， 这是一张 Kagerland 的 filter。那这个 filter 呢，现在可以说已经是有半年左右是从一个客人家拿回来的，它上面已经被完全糊死了。对，那如果是这样的 filter 呢，它会很大程度的影响到您的室内进风量，导致到您的2楼出风量更少，同时呢，对于您暖气的散热还有空调的制冷都会造成影响，时间长了对您暖气和空调的寿命都会有很大的影响。那我也听说过有一些客人呢，他是根本就不去装 filter 的，不去装 filter 呢，其实对整个暖气机和空调机的伤害是更大的。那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边，那这个呢就是一个暖气机。那如果说您从来不去装 filter， 您可以看一下后面的 heat exchanger。那在里面呢，都是一些非常非常细的网。那您家里的灰尘、毛发就会站在一点点把这里都堵住，时间长了，暖气的散热出现问题，那您的暖气会提前报废。而在暖气的上面的部分呢，就是说空调的内机，这个也是绝大多数客人们并不了解里面的真正构造是什么样。那这个呢叫做 evaporator， 也是空调的内机蒸发器。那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侧面。那它侧面的这些网其实要比您暖气风机的网还要密集。那如果说一些毛发把这里彻底堵死之后，很多客人会遇到说这个位置结冰，那就是因为您的制冷并不能很好的被这个暖气带来的气把它吹上去，所以说时间长了会导致您的空调机提前报废。小红书